有些人可以为了国家鞠躬尽瘁，即便是面对国外优厚的优厚待遇，依然能坚定地表达要为中国贡献自己的一份力量。然而有些人却在中国潜伏近20年，将我国机密信息向国外传达。这位卧底就是前央视主持人陈雷。在2021年2月5日，陈雷已经被正式逮捕，坐实了卧底的罪名。这一切都要从他的一场采访中说起。在这场采访中，陈雷表示我国的经济发展趋势已经被澳美两方所掌握，在说起这些话时甚至还带有一丝骄傲的神情，这就足以让我方怀疑他涉嫌为境外传递消息的罪名。在2020年8月14日，澳方收到了我国已扣留陈雷的消息，经过半年多的调查交涉，陈雷最终伏法。最终究竟是什么样的动机让陈雷甘愿在他所出生的国家做一位卧底呢？接下来我们一起了解一下陈雷的生长轨迹。1975年，陈雷出生于湖南，他的家境并不富裕，父母都是普普通通的农民，每天都为了温饱而努力，所以儿童时期的陈雷当然也跟着吃了不少苦。那段时间我国的经济处于起步阶段，再加上当时有很多人感觉在国外似乎能生活得更好一些，于是陈雷的父母就也产生了移民的念头。后来在陈雷10岁时，父母便带着他移民到了澳大利亚，但事实远没有想象中美好。移民前陈雷父母只是农民，也没有什么技能傍身，在移民之后他的父母也只能做一些付出苦力的劳务，日子依然过得拮据。陈雷甚至如果想要自己的生活好起来，一定要提升自己的技能，所以对于学习他一直都非常刻苦，努力不会被辜负。陈雷用优秀的成绩成功考入了昆士兰大学。其实陈雷的梦想是做一名记者，但他的家人却说他一位华人想在澳大利亚做记者困难程度显而易见，并且他的父母更多的是希望陈雷不会因为没有工作而发愁，像他们所说的，记者不一定需要你，但是哪里都需要有会计。所以再三思考之下，陈雷还是放弃了梦想，选择学习了关于财务的专业，并且成功拿下了商学学位。因为处在澳大利亚，陈雷的记者梦想只能搁置，做起专业更对口的会计工作。从事这个行业6年之久后，他迎来了自己的转折。因为工作的原因，他回国了。2000年，他还是一名中澳合资公司的财务。我国对于华人都是给予着最大的温柔，这也让陈雷有机会去实现他的梦想，所以他放弃了自己一直以来的饭碗。虽说陈雷并不是专业对口的主持，但陈雷在财务经济方面的优秀是毋庸置疑的，专业知识过硬，让他回国仅仅2年就在央视担任主持了中国财经等财经类节目。2003年，陈雷加入了 CNBC 第一财经。陈雷大概就是在主持的行业中有优越的天赋吧，他一路上顺风顺水。在2008年时，因为他对奥运会专题的报道还在纽约获了奖，一时间陈雷名声大噪。不仅如此，陈雷在主持界的风生水起还让他接连获得了澳中杰出校友奖，甚至还被澳大利亚政府选为全球教育品牌大使，这大概就是对澳大利亚有着不俗贡献的表现吧。财经对于普遍观众来说都是枯燥乏味的，但陈雷的采访却显得轻松，这也是他自己独有的特色。随着时间的累积，陈雷也有了一定的社会地位，接触的人当然也更不一样了，像是一些成功人士，比如马云、比尔盖茨，甚至是一些政要都曾经接受过他的采访。陈雷在中国所获得的成就，有谁看了不得称赞一句社会精英？可这样的成功却不能让陈雷满足，做起了一个令人不齿的间谍工作。陈雷难道对中国没有一点归属感吗？陈雷小时候因为家境拮据而移民，但10岁并不是完全懵懵无知的小儿，随后又一直在澳大利亚接受教育。也许随着时间的推移，归属感就会被慢慢减淡，但更令大多数人不解的其实还是他在中国20年，在中国功成名就，接受了中国这么多年的培养，却转脸就做出了对我国不利的举动。这一点大概就跟他的成长有关。陈雷的小时候无论是在中国还是在澳大利亚都是吃苦过来的，对利益的渴求大于了仁义道德，也许在他心目中利益才是首位，以至于在面对其他国家的诱惑时选择了利益。陈雷所处的位置很容易接触到一些政要，央视本就是我国的官方报道，况且他还主攻财经，依他所说，澳美两方掌握了我国经济发展，就已经实锤了他卧底的身份。近20年的时间能做到什么地步，着实是细思恐极。另外，2003年陈雷所加入的 CNBC 也是隶属于美国的新闻台，结合陈雷的卧底行径，这件事情很难不让人多想成陈雷究竟是从什么时候开始向外投传消息的。当然，仅仅凭借着陈雷的一句话，我国不会给他一锤定音。我们是一个法治社会，都要讲究证据，所以在控制住陈雷之后，就对他展开了
调查。在此期间，澳方与我国也进行过交涉，要求放陈雷自由，并且还六次探视陈雷。对于澳方施压，我国的态度一直都是查明真相，依法办事。至于结果，想必大家都知道了，陈雷确实违反了我国法律，并在2021年2月5日正式被捕。陈雷自己也是一位单亲妈妈，抚育两个孩子。在陈雷被控之后，澳方也试着打过亲情牌，他们表示陈雷的两个孩子都还小，他们不能离开母亲。不说陈雷的举动已经构成了违法，单凭陈雷长期在国内工作，而家人更多是在跨国生活，就足以看出澳方用心所在。而在陈雷被捕后，他的家人发声说，陈雷没有在两个孩子的身边，他两个孩子已经有了很严重的精神创伤。但事已至此，只能希望陈雷的家人能够好好照顾孩子吧。况且身为父母，本该给孩子竖起良好的榜样，认识错误与反省自我，永远比推脱逃避责任更为正面。更有甚者则是表示自己对这件事一概不知，甚至还怀疑陈雷是不是自己并没有意识到他是卷入风波中的。对于陈雷家人的话，网络上说法不一，可能陈雷家人们确实不知情，不知道陈雷所做的错事。但关于陈雷自己是否有意识，只能说任何事情都是有迹可循的，抽丝剥茧总会查出是否存在无辜，我国当然不会去冤枉一位无辜者。就比如同样是深陷间谍门的央视主持方静，方静是我们熟知的焦点访谈节目的主持人，他当初被捕是因为同事阿义的指证，阿义在社交平台中称方静是间谍，他的言论立刻就传遍了网络，媒体也将长枪短炮指向方静，也因此方静被捕调查，调查的结果却是阿义造谣，还给了方静一个清白，这才是无辜。在方静被造谣时，方静就公开表示过自己永远不会出卖祖国，出卖灵魂，他是一位懂得感恩的人，他说过他的成就是社会给予他帮助的结果，在原则问题上他永远不会低头。虽然间谍门给方静带去了很多不好的影响，但这件事情澄清之后，方静依然热爱生活，只是比较少出现在大众眼前。方静逝世前最后主持的是莫斯科红场举行的大阅兵实况转播，他真的把热爱刻进了骨子里。我们一直以来接受的教育都是天下之本在国，国之本在家，家之本在人，没有国家谈何个人。你对这个事件有什么看法呢？